温竹流。蓝湛，你不是很嚣张吗？还不是落在了本公子的手里。这样，你跪下，乖乖把阴帖交出来，我就饶你一命。你知道吗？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这种高高在上的样子。你以为你是谁？你不过就是我们岐山脚下的一只蝼蚁。温竹流，给我打！妈的，一看就是魏无羡自创的破魔咒，中看不中用的东西。还追吗？不用，就放他回去。家兄已经到了，就让他回去看一看云深不知处变成一堆废墟。一只蝼蚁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呢？宗主，温煦大人已经把山下所有的入口都围了起来，扬言要放火烧山。叔父，岐山温氏果然阴损的紧呢。叔父，温煦的赤炎符炼了火毒在内，你千万不要动怒啊！王姬呢？你可和他联系上？一定要联系上王姬，让他赶紧走，千万不要回来。他在外面，或许还有可能保存。叔父，宗主，宗主，不好了，外面蓝氏子弟临危不惧，平时教你们的都忘了吗？曾无君，温氏弟子绕到山侧，打破了结界，到处点火，火势已经快蔓延到内门弟子的居所了。叔父，如今形势紧迫，蓝氏恐遭大难，西城逾矩，恳请叔父带着藏书阁古迹，离开云深不知处。宗主，我走了，你怎么办？其他人怎么办？我们退到寒潭洞去，没有墨额，他们绝难进来。叔父，如今形势紧迫，望以大局为重，无论如何都要保住蓝氏的根基啊！西尘，不用说了，你走，我留下。叔父，若你还认我这个叔父的话，那就速速离去。叔父，我是家主，誓死不离开云深不知处。正因为你是家主，
才要走。藏书不绝，家主不死，姑苏蓝氏不灭。叔父，传令，所有内门弟子带外门弟子一道退入寒潭洞。爹，哦，是你们俩呀？怎么，这么晚了找我有事啊？江叔叔，如今温氏如此猖狂，恐怕是与我们有关。哦，这件事说来话长，恐怕还要从我们在蓝氏听学说起。我们从清河回来的路上，我一直在给蓝湛发信，却一直收不到他的回音。而如今温氏越来越不管不顾地露出了本来的面貌，越来越横行无忌，暗偷不成改明抢。我担心云深不知处会不会也……其实你们说的这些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您早就知道了？是在听学的时候。蓝宗主的所忧所虑没错，只是我们没有料到温氏会如此明目张胆。你们在清河之时，蓝宗主又来了封信，信上说蓝氏因阴铁已成温氏心腹之患，温煦已赶往姑苏，恐怕不仅仅只是传令、听训这么简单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温氏会不会也对我们下手？如今温氏虽然势大，但蓝宗主说，阴铁炼制极其复杂，稍有不慎，反而会被阴铁之力所致。因此，在温若寒得势之前，应该不会派人围攻围剿各门各派，以免反遭围攻。只是蓝氏和阴铁纠葛过深，只怕现在再也无法韬光养晦了。阿长、阿宪，事不宜迟，3日后你们一同出发。可是，我知道这次要难为你们了。江叔叔，魏婴明白。如今形势比人强，我们去了岐山，一定会照顾好自己的。至于那个温巢，他最多不爽打我们2下，也不敢杀人的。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有所不为，方有可为。还有多少人在外面？所有弟子被温氏冲散了，联络不到，应当还有数十人在外。先生，咱们赶快进去吧。我就在这里等。先生，安息人！
杀！大家快跟上！怎么进去？我是外门弟子，我不知道。蓝忘机，听了，交出阴铁，不然我就把你们云深不知处的弟子统统杀光！再问一遍，怎么进去？退！说不说？所有的蓝氏内门弟子都配有梦额，上面的云纹是蓝氏一界，只有内门弟子结印才能进去。苏珊，你个懦夫！蓝氏怎么会出你这个败类？好不容易有个开口的，哎，继续说，蓝曦臣去哪了？他带着古籍逃了。忘记，叔父，就是在这里，蓝衣前辈告诉我，为人处事，当问心无愧。说得好啊，我一定好好重赏你。蓝忘机，你终于出来了。放了他，撤出云深不知处。阴铁呢？撤出云深不知处，我去栖身。好，放了他。对了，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来，给我打断他一条腿。
都飞那么远了，你还能射得着吗？你猜？师兄果然厉害，就算去了岐山，好厉害啊，也不怕他们温氏。教训教训他们，让他们知道咱们姜氏也不是好欺负的。这太阳，怕不像今日这么好射吧？无非是明知不可为而为之。仙都饶命！仙都饶命！小子知错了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仙都饶命！仙都饶命啊！下次再也不敢了。饶命！啊！仙都饶命！小子知错了，再也不敢了。仙都饶命！仙都饶命！小子下次再也不敢了。饶命啊，仙都！饶命啊，仙都！饶命啊，仙都！小子知错了，饶命啊，仙都！下次再也不敢了，小子错了。仙都饶命！仙都饶命！饶命啊，仙都！杀！仙都饶命了！仙都饶命！小子知错了。你觉得我的傀儡怎么样啊？你怕了？听说你放了魏无羡和蓝忘机。温情办事不力，这是我最后一次提醒你，若再有下次，来这里的就是温宁。不会有下次了。温伯伯对温情有养育之恩，只要温伯伯有命，温情不敢不从。明白就好。我要试炼阴铁，你来为我施针。是。拿着，都拿着。哦，这个也拿着，还有这个。师姐，够了，这么多我们2年也吃不完。阿离，够了。我云梦江氏的子弟，不至于那么脆弱，经不起外界一点风浪。
江叔叔，你还有没有什么要给我们的呀？要给你们的东西，早就给了。箭在身侧，训在心中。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对吧？这意思可不是让你明知道要去闯祸，还硬要去作怪。哎，记住，有所不为，方有可为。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启程吧。哎，金公子，魏兄，江兄，江城，怎么不见姑苏蓝氏的人啊？你说，会不会出什么事了？蓝忘机没来，说不定是好事。你可别忘了，阴铁还在他身上，说不定温超没有找到他，他自己藏起来了。可是我总觉得有什么不太对劲啊。你还是先管好你自己吧。温二公子到。温二公子到，众人列队。瞅瞅你们一个个的德行，就跟没睡醒的赖皮狗一样。还不带他滚过来！蓝湛，蓝湛，魏无羡，勿生事端，人没事就好，其他的害怕没机会问。那个东西，说不定已经被送到寒潭洞了。哎呦，我知道。蓝湛，蓝湛，都安静，不许讲话。各位既然来到岐山，就要遵循岐山的规矩。这第一件事，在听训期间，任何人不允许私自携带武器，以免惊扰仙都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，每个人挨个较剑。
位既然来到岐山，就要遵循岐山的规矩。这第一件事，在听训期间，任何人不允许私自携带武器，以免惊扰仙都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，每个人挨个较剑。修真之人剑不离身，为什么要我们上交？我不交。此前还未有听训上交佩剑之事，温氏怎么能如此狡猾？我们不交。谁说的话？哪家的？自己站出来。就是因为有一些你们这样不懂服从、不懂礼仪、不懂尊卑的世家子弟坏了根子，仙都才决定教化你们。现在就这么无知无畏，如果不趁早教化你们的风气，这要是到了将来，还不得有人挑战权威，爬到我们头上来啊！矫健！你按我干什么？怕你乱来。放心吧，虽然我很讨厌这个温超，但是我绝对不会在这个时候给咱们家添乱的。那，我教。我们金氏子弟，剑在人在，要收，就把我们都带走。你敢挑战仙都的权威？温公子，我们是来听训的，你不要欺人太甚。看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你们之中早就有人意图不轨，你说对不对？蓝二公子，你们之中有人意图抵抗温氏，看来不止姑苏蓝氏，还有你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带下去。公子。还请温公子恕罪，兰陵经世素有家训，我们家公子不是有意冒犯温公子的，还请温公子原谅。绵绵，你不用求他原谅，我们金氏子弟没有软骨头。小模样生的倒是不错。叫什么名字？温公子，温氏与金氏素来交好，我们家宗主临行的时候还特地嘱咐了，到了温氏，一定不可忘了礼节。好，今天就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放过你家公子。来人，矫健。公子。你忘了宗主临行的时候怎么交代的吗？一时之辱，不要让宗主为难。到底交还是不交啊？今日便看在金氏老家主的份上，暂且放过你们。但是告诉你们，如果再有人胆敢违抗温氏，休怪我无情。
你们每个人手里将会发放一本《温门精华录》，它记载了我们温氏先辈历经的光荣事迹和至理名言。你们每个人都要好好背诵，并且牢记于心。以后每日清晨、晌午、日暮时分，我都会找人来背诵。如果背不出来的，家规处置。你背不背？背，我当然要背，我还要认认真真的看看这岐山温氏到底有多恶心。姐，你回来了。阿宁，这些日子你还好吗？我还好，就是有点无聊。你回来就好了。对了，姐，我听说温伯伯这次招来各世家子弟来岐山听训，你说魏公子他们会不会来啊？这是我最后一次提醒你，若再有下次，来这里的就是温宁。阿宁，你记住，我们和魏无羡不是一路人，也不可能成为朋友。就算他们来到岐山，你也不要再和他们来往了。为什么呀？你不用知道。总之，你别再和魏无羡他们来往了。可是，姐，魏公子他人很好的，他还救了我的命呢。阿宁，姐姐，姐姐说的话你也不听了吗？没想到温氏的祖上还说过这么一段话呀！什么话？来，我念给你听啊：仗家世欺人，为非作歹之徒，通通该杀。不光要杀，还要斩其头颅，使其遭万人唾骂，警醒后世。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，那这岐山的人头岂不是比猪头还要多啊？看来脸皮厚才是温氏的家传绝学啊！还真是。喂，江城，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你说温情在哪儿？他应该在不夜天吧，也不知道能不能见到。温氏如此睚眦必报。不对，温氏如此睚眦必报，怎么会只抓蓝湛一个人来听训？一定出事了。哎，你二公子有令，听训期间世家弟子不得随意外出。我就只是去找个人，交谈也不行啊！哎！这是看人还是捐畜生？看来明天我得找个机会了。诸位的温门精华录背得怎么样了？有没有人自愿上前吟诵一番？好，既然没有人愿意上来，那我就点名了。
蓝忘机，魏无羡，金子轩，我不会。你不是号称那个，蓝氏双璧吗？怎么这都背不会啊？哼，看来真是不把我温家放在眼里啊。好，魏无羡、金子轩，你们俩先背。我也不会。哎，我背。啊，魏无羡，那你可要好好背呀！要是万一出点什么错，我可是会罚你的哦。魏无羡，你是背还是不背啊？我背啊！哎，你急什么呀？我现在开始给你背，听好了啊。一曰不可境内杀生，二曰不可私自斗殴，三曰不可淫乱，不可喧哗，不可夜游，不可疾行，不可以大欺小，戏弄他人，不可目无法纪，不可目无尊长，不可逃课，不可早退，不可无端审笑，不可坐姿不端。闭嘴！魏无羡，你竟然敢在岐山背诵蓝氏家规，你是活腻了啊？是吗？哎呀，我这脑子我背差了，对不起啊，我再给你背一次，你听好了。闭嘴！耍我是吧？来人，把他们3个给我拉到菜园子去，挑粪。啊，挑粪。蓝湛，怎么样？我这方法不错吧？蓝湛，要不要我也给你搞一瓢？你说你们蓝家有禁言术，怎么没有禁文术啊？哎，先走了啊！蓝湛，我听说温煦他们带人去了云深不知处，他们认准薛洋那块阴铁在我们手上，如果他们没有做出来的话，有没有为难你？是出什么事了，对不对？蓝湛，你说话呀，蓝湛！我就知道你们不会好好干活，说出来听听。聊什么呢？好啊，我正好在跟蓝湛说你们家菜园子的味道好生熟悉，我还在想，这熟悉的味道在哪里闻过呀？正好你就来了。
我就想起来了。你什么意思？这不就是你身上的味道吗？放肆！温公子，在我这里可没有再而再三呀。温成，是我骂的你，有本事冲我来！你还怕轮不到你呀？文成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我好怕呀！把他放下来。魏无羡，咱们俩聊聊。你无非是想问蓝忘机关于阴铁的下落，对吧？他人都在我岐山不夜天了，你还有什么疑问吗？你想得对。我温氏手握3块阴铁，这还要多亏了你身边这位蓝二公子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这天下还有1块阴铁，如果不是薛洋这个小混蛋拿走了，就是你们藏起来了。魏无羡，这蓝忘机不知道阴铁藏在哪儿，可是你不一定不知道。文成，别胡言乱语了。我们岐山温氏从来不会冤枉任何一个人。至于你身上有没有阴铁，我们会有大把的时间来查。来人，把他带到地牢去。怎么，蓝二公子是想和他一起？我们温家的地牢可大得很。温公子，地牢冬暖夏凉，我求之不得呢。我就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。带走。阿宁，阿姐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说过，不要多管闲事吗？我们走吧。是。哟，还给我准备了间厢房啊！我这屋子自有它的特别之处，待会儿你进去就知道了。温公子客气了。害怕了，我们的魏公子他害怕了。魏无羡，你说说，你要是跟他共处一室，还能看得着明天的太阳吗？啊？魏无羡，如果你能活到明天，
我便放你一马。你若是死了，那也只能怪你那张自以为是、自作聪明的嘴。你就乖乖待着，好好跟他享受这漫漫长夜吧。温城，王八蛋，开门！回去，你们把魏无羡带去什么地方了？不该问的就别问，少给本大爷添麻烦。住手！你们下去吧。魏无羡，魏无羡呢？他还没有回来。他不是被温潮带走了吗？温姑娘，温姑娘，你温若寒没有为难你吧？我会尽力。魏公子，魏公子，温宁，魏公子，你的伤……哦，对了，我给你带药了，这是补气丹，可以帮你固本培元。还有这个，这是凝血草。外敷的，不可内服。先不说这些，你和你姐怎么样？我姐没事，不必担心。不过，温潮把她带回来之后，确实有被温叔叔训斥过。因为我和蓝湛，不知道。温叔叔跟他说了什么？总之，他从地火殿回来之后，就怪怪的。他还跟我说，不要理我和蓝湛。何必呢？什么事都自己扛。温兄，谢了。魏公子，你不必跟我说谢字。他们做了那样的事，我觉得很对不起你们。特别是云深不知处出了那样的大事。云深不知处，怎么了？你不知道吗？温煦从云深不知处回来之后，宣称欲帮蓝氏清理门户，焕然新生。我还听说他放火烧了大半个云深不知处，100年仙境就这么被毁了。
为搜不到最后一块阴铁。蓝二公子的腿是被温煦生生打断的。休死！魏公子，你别动怒，小心伤口。对了，我不能久留，我姐会发现的。这些药你拿好了。万兄，大恩不言谢，多多保重。这些药还是留给蓝湛吧。魏无羡，还活着吗？还有几条腿呀？我们家那位小宝贝儿昨天表现得怎么样啊？放在嘴边的肉都不会吃了，看来真是平时把你喂得太饱了。没用的东西。温长，你叫一头畜生出战，算什么英雄啊？有胆子，咱们1对1单挑。嘘，别着急，今天是你命大。以后我们时间还多着呢。走，走。魏无羡，走啊，走走走走。怎么搞的？他们把你怎么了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些都是我的光荣战绩。怎么，一天不见想我的很？我想你个头！我看你还没背光够，根本不长记性。哎，别，那个地方我去一次就够了。聂兄，有没有什么吃的呀？什么桂花糕、玫瑰酥什么的？我在那个地方关了一天都没吃东西，饿死我了。还桂花糕呢？你以为还在蓝氏听学的时候啊？桂花糕没有，馒头倒是有，你凑合吃吧。好吃。温二公子到。温姑娘，
今日听讯开始之前，我先宣布几件事情。第一件，想必你们已经听说了，云深不知处已经归岐山管辖了。这第二件事情，清河聂氏因不服我温氏之管教，毫无礼数教养，视为大不敬。仙都已经下令镇压。那我大哥呢？哼，一介莽夫负隅顽抗，成什么气候？然后嘛，兰陵金氏，文朝，你敢？哎，金公子，我这还没把话说完呢。兰陵金氏还算识得大体，只要不找麻烦，保你爹娘无事。好了，如今5大世家只剩云梦江氏一门，可惜江丰眠胆小怕事，只敢躲在他的云梦，不敢出来。文朝，你们最好人好了，我现在是迫不及待的想去莲花坞亲自看看呢。姐，你回来了。啊，坐。姐，你今天在教化司的时候，有没有看见魏公子他们？他们还好吗？阿宁，你怎么又提起他们来了？姐姐对你说的话，你都当耳旁风是吗？我问你，我药房里的补气丹去哪里了？昨晚你没在房间里，你又去了哪里？你当这些我都不知道是吗？如果你以后还这样不听话，你就不用出去了，就在房间里给我好好待着吧。姐，你不是一直教育我说，我们温家的家训是有恩必报，魏公子他是我的恩人。阿宁，我的志气就只剩下你一个人了，你明白吗？啊！温门清华路，岐山温氏先祖，温某乃新家族而衰门派第一人也。张家氏7人为非作歹之徒，统统该杀。站好！使其遭万人唾骂。废物，把他抬走。
木西山，怎么回事？我们收到消息，木西山近日异动频繁，甚是异常。此地乃妖兽聚集之地，普通人根本无法入内，即使修仙之人也很难全身而退。因此，我们推断其中必有妖邪作祟。然而，我们派去镇压的门生死伤惨重，几乎有去无回，所以特来向公子禀报。看来是要我亲自出马解决了。公子，那地方邪得紧，要不要先汇报仙都？怕什么？有这么多人肉盾牌为我开路，还怕不能全身而退吗？公子说的是。什么共同业链？我看我们就是来给他开道送死的。我们连佩剑都给他收缴了，真遇到什么妖灵精怪，我们拿什么自保啊？你快别说了。别管他们，不知廉耻，看他那副德行，简直丢人现眼。有句话你没听过啊？王八配狗，天长地久。大概就是这种风景了。你都从哪儿听到这些乱七八糟的话？从哪儿听到的不重要，意思对就行了。你又想干嘛？还要去帮他？不知死活！我不是已经跟你说了蓝氏的境遇了吗？你看他那条腿，这几日来回奔波，伤势肯定会恶化。我要是不帮他的话，他那条腿肯定就废了。行了，魏无羡，你帮他够多的了，你去背他，只怕他现在都不想让你再靠近半步。他怎么想是他的事情，我怎么做是我的事情。再说了，我把他抓了背到我背上，他还能把我掐死啊？咱们顾自己都顾不上了，哪还有空去管别人的闲事啊？第一，这不是闲事；第二，这些事情总得有人管。我，蓝湛，你的腿没事吧？不是。蓝湛，咱们也算是出生入死的交情了，有什么不能说的呀？你这腿真的没问题啊？不是。什么事呢都不要逞强，要不然我背你。
嗯。